巨大的匾额就挂在台北市政府一楼大厅，上头四个大字写着“神保真厅”。走廊两侧的墙也有其事迹与画像。而日前，台北市议员李芳如在总质询时，不仅抽考市长柯文哲与局处首长原住民族的相关常识，也针对北市府一楼大厅取名为“神保真厅”有意见。议员质疑，当年台湾巡抚沈葆桢在1877年的抚番政策强硬，屠杀了许多原住民族，造成大港口、嘉里湾等事件。而每年8月1号原住民族日，市府还在沈葆桢厅举行活动，表示痛心。对此，市长柯文哲表示同意更名，哦，改个名称，哦，不要用沈葆桢厅，它是一个屠杀我们台湾原住民族的一个元凶，哦，它挂在那边让我非常的难过，也非常的痛心。好吗？好 ，OK。台北市长柯文哲说好简短回应，而针对大厅更名仪式，民众各有看法。倒不如用一个比较简单的，就大家都可以接受的，不要去产生因为一个名字去产生别的问题。那我就用个类似像中正堂为什么会改成自由广场那种名称，就是用那种大家都可以接受的，比较不会有那种反对。对于我而言，我并不是原住民，所以我还是觉得说尊重你们原住民的意见，因为毕竟这个历史上的伤害是对你们有伤害，对于我们一般民众而言的话，比较没有太大的感触。市议员李芳如指出，许多历史在汉人一元化的史观中被塑造成英雄，但对原住民族而言，许多历史人物并非如此，认为应该要将历史真相还原。很多我们都会原住民，甚至于我们原乡的，对我们原住民的历史真的很不了解，所以我们应该是要循序渐进的，是不是把一些的历史再还原，告诉我们原住民我们是怎么样在台湾生存的。目前李芳如议员建议以群聚台北市的平埔族凯达格兰族命名为凯达格兰厅，市长柯文哲则回应会纳入考虑。记者喜顾台北市采访报道。